只是简简单单的烤一回牛排，竟然偷偷用到尘封多年的老古董烫斗。如此简单又粗暴的煎烤方式，不得不令人惊掉下巴。不是烤炉用不起，而是烫斗更有性价比。用它替代传统炭火熏烤，既能保住原汁原味的上佳口感，还能节约时间，省去不必要的麻烦。而这就是高加索山脉下流传已久的古法烤肉。为了更直观感受此种煎烤方式所带来的视觉享受，大叔特意选用品质上乘的战斧牛排，肉眼可见的雪花纹理甚是诱人。其首要任务便是剔除掉附着在表面多余的筋膜，同时过于油腻的脂肪组织也一并清除干净，只保留越嚼越有滋味的嫩肉才算心满意足。这如果拿到米其林3星餐厅里精心烤制，或许这1个月都等于白干。但在雄伟的高加索山脉下，所选用的烹饪方式却没有小家子气，烧红木炭，然后搬来废弃的菜墩，顺势丢到炭炉里。千万不要以为这是用来添柴加火，只是将其表面烤至微醺后，便可以小心取出放到桌子上，让其充当炙热铁板的同时，还能促使烤出来的牛排自带一股烟熏风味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与此同时，随手摘几片迷迭香丢到菜墩上，再均匀撒上适量的盐巴、果酮现磨的胡椒粉一并洒落其中。为了赐予牛排更加醇香浓厚的味蕾体验，还要淋入适量的橄榄油浸泡入味。趁不注意火速将牛排盖在上方，并用力开始不停地向下来回揉搓，使其充分吸收菜墩上各种味之精华。片刻后，将看着挺哇塞的烫斗安放在熊熊的炭火之上，打开盖子，再小心把烧红的木炭一一丢进去，直到装不下为止。没想到，正因为这款别具一格的烫斗，却成就了一道令人垂涎的难得美味。趁烫斗温度还没有达到最高值时，抽空做一道具有解腻的凉拌菜。看似简单的制作过程，硬是被大叔做出天壤之别的错觉感。将茄子改刀后，果酮灯笼椒、西红柿一并扔到炭火堆上烟熏火烤。考虑到底部很容易被烤焦，每隔几十秒就要对其及时翻面，稍不留神就会变成焦黑如炭的小煤球。即便这样，但剥掉不可食用的外皮后，内里却早已经烤至软嫩绵密，入口即化，只需用刀全部剁成碎丁即可。接着分别往里加入洋葱泥和香菜碎，最后点缀上少许胡椒粉。至此，一道开胃爽口的拌菜才算大功告成。然而在另一边，令人碎碎念的烫斗此刻才派上用场，对准如待宰羔羊的战斧牛排，使劲用力向下按压，一时间，耳边瞬间传来滋滋作响的动听旋律，时时刻刻都在触动着你的心弦。空气中弥漫着醇厚的烟熏香气，感觉多闻1秒，口水就止不住地从眼睛里向下流。等到双面被烤至微焦，肆意飘香时，便可以静置片刻，好让金光灿灿的多余油脂缓缓流淌。趁余温尚存，还需烤几片全麦面包来充实饱腹感。时间不宜过长，只要表面泛起焦黄时，便可以放到菜墩上，在伙同刚刚拌好的爽口小菜一并端到精美的餐桌上慢慢享用。此刻的牛排闻一下香味扑鼻，眨眼的功夫就能占领嗅觉领地。这如果咬一口，焦香软嫩的味蕾刺激瞬间在舌尖上爆发，还没来得及仔细回味，却早已经融化到心田。也许这一刻，所有的烦心事也阻挡不了想要大快朵颐的冲动。这已经不再是平平无奇的巧克力，而是要花费1天的时间才能有幸品尝到纵享丝滑的味蕾体验，无时无刻不再令人垂涎欲滴。而这就是被戏称为巧克力中的劳斯莱斯迪拜巧克力。虽然看似价格贵得离谱，实则一点也不便宜。为了能实现巧克力自由，在雄伟壮丽的高加索山脉下，一对中年夫妇便自己琢磨制作 Plus 版迪拜巧克力。既然吃不到，那就仔细看看此款美味的制作过程吧。然而迪拜巧克力之所以如此受欢迎，与其真材实料和精心调配密不可分，就连必不可少的牵丝酥都要从土耳其订购。口感上层次分明，细如发丝，尤其那入口即化的味蕾刺激，瞬间令舌尖倍感酥麻。在制作之前，只需用龙鳞刀将其切成碎末残渣即可，往煎锅里丢入一块黄油炒至融化，趁不注意将牵丝酥倒入锅中快速翻炒，促使淡雅奶香充分渗透到内里，提升口感的同时还不失诱人的麦香。待表面呈现金黄肆意飘香时，便可以盛入盆中风干晾晒。闲暇之余，将白巧克力顺势倒入容器中，并放到烤炉上猛火加热片刻，期间要注意用锅铲不停地来回搅拌，直至融化成白色米糊状，就算大功告成。与此同时，往盆中倒入半成品黑巧克力碎，同样放到炉灶上高温炙烤，不断翻炒的同时，让每一颗巧克力碎都能受热均匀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原本略感生涩的巧克力逐渐变得丝滑，满是焦糖色的视觉冲击，无时无刻不让人垂涎欲滴。等到彻底融化后，就可以开始制作混合馅料。
既然要制作迪拜巧克力，怎能没有碎碎念的开心果？它可是此款巧克力好吃与否的关键之一。通过手摇式碾碎机将开心果搅碎成渣即可，片刻后往桶中依次倒入开心果碎、香酥脆口的黄油牵丝酥以及事先调配好的白巧克力酱，再借助于工具将其搅拌均匀。接下来才是重头戏，往自制木质模具中涂抹黑巧克力酱，争取全方位无死角的裹满其身。待彻底凝固定型后，再将刚刚备好的混合馅料安放其中，不多不少，刚好能够填满整个模具，视为最佳。最后再用黑巧酱加以点缀，好为此款美味画上浓墨重彩的一笔。在这风景如画的山间小屋里，静静等待心心念念的巧克力凝固成型，感觉看久了还有那么一点点舒适与解压，仅需稍等一夜，便可以对其逐一进行脱模环节。眨眼的功夫，一块硕大无比、色泽诱人的巧克力映入眼帘。乍一看泛起的金黄油光显得格外耀眼，犹如群星璀璨一般光彩夺目。当切开的那一刻，翠绿的内馅呼之欲出，感觉多看一秒就想要现在立刻马上就开凿。刚入口便能体会到酥脆与绵密的双重刺激，还没来得及细细品味，却早已经融化到你的心田。小伙伴们，如此醇厚丝滑的迪拜巧克力，你看馋了吗？只要点一份烤猪杂，铁板上的所有嚼物就可以无限畅享，直到你炫不下为止。而这就是在韩国风靡一时的铁板烤猪杂自助餐。众所不知，你根本无法想象他们对于猪杂的喜爱程度有多深，尤其受到中老年男人的疯狂追捧。随着天气一天比一天冷，韩国露天市场里的猪杂小摊又开始热闹起来。只要肆意飘起那诱人的香气，摊位前定会人满为患，座无虚席。更有甚者不惜驱车数十公里，也要过来大吃一顿方能满意而归。老板为了吸引更多有缘人，特意推出9000韩元就能随便走，并且还贴心的额外附赠一瓶烧酒。倘若觉得不过瘾，就算坐着吃到收摊也不是不行。要知道，在物资供不应求的韩国，越来越多的铁板猪杂小摊开始占据闹市街头，而且生意都异常火爆。同时，大排长龙的景象也频频发生。只因如此物美价廉的猪下水，对于那些痴迷的老饕们可有着难以抗拒的诱惑，往往还没有细细品味，却让他们早已在百转千回下如痴如醉。没想到我们想吃却很难遇见的嚼物，到了韩国却成为人见人爱的香饽饽。他们巧妙用铁板煎烤的烹饪手法，让其口感和卖相都得以升华。除此之外，猪杂的选购和处理工作也会亲力亲为，争取不留下多余杂质和难闻异味等。超过5种的杂碎在200度的铁板上肆意煎烤，耳边时常传来噼里啪啦的动听旋律，无时无刻不在牵动着你的心弦。随着摊主不断的来回翻炒，原本稚嫩的猪杂逐渐变得焦黄，空气中夹杂着各种泥质香气，感觉多闻一下，口水就止不住的往外流。尤其铁板上泛起的金黄油光显得格外耀眼，恨不得现在立刻马上就能开凿。在这里无需担心吃不到自己钟爱的猪杂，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老板不敢拿来煎烤的猪腰、猪皮、猪尾、猪横粒，以及让人避而远之的鸡冠油。只要烤至微焦，肆意飘香时，便可以递给有缘人独自享用。虽然每一口炫下肚都感觉到有罪恶感，但滋滋冒油的视觉冲击，还是叫人忍不住再来一口。越嚼越香，越香越想嚼，分分钟就沉浸在美妙滋味中不愿醒来。谁又能抵挡住铁板烤猪杂所带来的诱惑呢？我猜你肯定没有见过如此神奇的一幕。当你手握着一瓶普通的2块钱可乐时，它依然保持着液体状态。然而，只要当当当敲2下瓶身，一旦瓶盖不翼而飞，它就瞬间化身为一瓶冰凉可口的沙冰。是不是觉得很神奇？但更神奇的是，这种转变让原本普通的可乐瞬间升华为价值7块的可乐沙冰。不得不承认，这或许是无需繁琐工序就能创造出惊人利润的商机。只要路过的行人出于好奇停下脚步，就一定会被眼前奇妙的景象所吸引。尤其在炎热的夏季，一杯心旷神怡的可乐冰沙，仿佛带你进入了神奇的仙境体验。摊主井然有序地将一瓶瓶可乐放进自动摇摇冰机中，每一次瓶与瓶的碰撞都发出悦耳的音符，仿佛闹铃一般，时刻刺激着你每一条神经。摊主原本也是出于好奇品尝过一次这奇特的可乐沙冰，除了感觉到些许冰凉之外，唯独对秒变成冰产生浓厚的兴趣。于是他虚心向小摊老板请教，然后勇敢地在步行街上开了这家可乐沙冰小店。没想到一经推出，就在当地以及周边地区引发了热潮，每天销售量已然超过100瓶。当冰块覆盖在可乐表面后，摇摇冰机便开始不由自主地摇晃，左摇摇，右晃晃，感觉要把所有烦恼摇出来，其实是将2氧化碳晃出来。随着瓶内压力不断增加，遵循着不同大气压下的冰点原理，摇晃后的液体可乐打开的一瞬间自然而然结成冰。只要从摇摇冰机中取出一瓶可乐，用手中的工具轻轻敲打瓶身，大量的2氧化碳正在蠢蠢欲动，等打开瓶盖的一瞬间喷涌而出，瓶内瞬间恢复正
正常大气压，而低于0摄氏度的可乐也在眨眼间结冰并倒出，从而形成沙冰的模样。这样简单而高效的制作方法大大缩减了等待时间，同时还能吸引路过的行人驻足观赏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这样的可乐沙冰已不再是普通的可乐，每一口都能品尝到透心凉的绝妙滋味。摇摇冰机的出现让整个街头充满清爽与欢乐，成为无数老饕们消暑耐凉的不二之选。小伙伴们，要不要来杯可乐沙冰解解渴？从来没有遇到过这么豪横的早餐店老板，他可是下蛋界的隐形高手。当其他人一个饼皮灌一个小笨蛋的时候，这位老板非要不走寻常路，将半桶的鸡蛋液肆意撒在铁板之上，犹如泼墨山水画一般潇洒自如。再将刚煎酥的葱油饼反向盖在上面，然后巧妙地将鸡蛋包裹在里面，整套动作行云流水，一气呵成。而这种独特的古早味便是酥皮蛋饼。当然和我们小时候常吃的鸡蛋灌饼极为相似，在台湾省各大早市街头总能看见这样的早餐店，因价格亲民、口感俱佳而备受欢迎。无论是大人还是小孩，都愿意一早起来去买一份蛋饼满足口腹之欲。每当清晨来临，这个小门面的早餐店便开启忙碌模式，一直持续到晌午才有片刻休息。这位老板可谓是制作酥皮蛋饼的泼墨大师，他的手艺虽然不依赖任何科技，但是纯手工制作的饼皮绝对了得。老板亲手将提前发酵好的酥饼面团轻轻按平，接着用擀面杖将其均匀擀成厚度适中的饼皮，为的是在面皮上涂抹上少许葱油酥，增加鲜香滋味的同时更富有层次感。趁不注意偷偷撒上少量面粉，接着将其巧妙地卷成长条状，再用刀切成大小适中的精致面团，最后用手随便一捏，就形成了如艺术品般的小胖墩。全程的制作都是老板亲自操刀完成，从和面、醒发再到擀面皮皆是如此，期间毫无科技加持。与许多连锁店里的冷冻饼皮相比，这种酥脆的饼皮更胜一筹，令人回味无穷。别看老板忙得团团转，但他对煎饼却不敢有半点马虎。为了保证饼皮外酥里嫩，老板要不断的来回翻烤，使之酥脆而不焦，软嫩又不失劲道。只要底部略微泛起金黄时，就要及时翻面并挪动位置，尽量让每个饼皮都能受热均匀。而凭借着20年如一日的积累，老板几乎可以准确预测出泼墨的最佳时机。一大碗黄澄澄的蛋液泼洒在铁板上，耳边瞬间传来滋啦滋啦的动听旋律，无时无刻不在牵动着你的心弦。趁蛋液凝固之前，火速将煎好的葱油饼反向盖在鸡蛋上，用菜刀在中间轻轻划一刀，接着轻巧的顺势一卷，将嫩滑的鸡蛋巧妙地包裹在酥脆的饼皮之中。片刻后，一份金黄焦香的酥皮蛋饼顺利出锅。这份真材实料的酥皮蛋饼口感十足，每天都吸引着无数老饕们慕名而来。因为酥蛋饼只有刚出锅时才最美味，所以每一份都需要保持热乎。不少人甚至不怕烫口，急切地想品尝这新鲜的古早味。一份酥皮蛋饼的价格只需40台币，对于当地人来说还是比较实惠又美味。小伙伴们，外酥里嫩的酥皮蛋饼你心动了吗？只是一片薄薄的五花肉，竟然能做出冲击视觉的火锅盛宴。只需在锅边叠放层层鲜嫩的五花肉片，未等上桌，浓郁的香气已在空气中弥漫开来，引得饕客们垂涎欲滴。更有甚者情不自禁掏出手机，纷纷捕捉难得一见的视觉瞬间。别人家的火锅里面的肉都是少得可怜，但这家店却反其道而行之，堆积如山的肉片谁看谁都迷糊，就连藏在锅底的配菜也可以免费续添，直到你吃不下为止。再加上实惠的价格，店铺立刻在城市的街巷中声名鹊起。每天傍晚时分，店里就早已人满为患，这让所有员工不得不紧锣密鼓，忙得不可开交。前期在准备过程中，先将所有配菜仔细清洗3遍，洗净后统一放到容器中控水备用。取出定制锅具，在锅边巧妙地摆上一圈不要钱的豆芽，作为蒙蔽你双眼的装饰点缀。待全部摆满后，伙同青菜、蘑菇等配菜牢牢盖住豆芽，从而形成一个美轮美奂的圆环。由于不断涌入的点餐人潮，每天都需数人齐心合力，方能从容面对数十口锅。接下来碎碎念的五花肉片闪亮登场，将粘在一起的五花肉片逐一撕开，再一片一片叠放在配菜之上，期间要注意肉与肉之间不能留下空隙。乍一看犹如包裹着厚厚的新衣，不知道的还以为里面全是肉呢。片刻后，在锅的中央安插几串鱼饼，还有南瓜片和整个香菇加以点缀。而在另一边，用大骨熬制的高汤早已等候多时，盛出后随手倒入火锅正中央，空气中瞬间弥漫着诱人的香气，让等候多时的老饕们口水直流。临上桌前，再撒上一圈翠绿的葱花，为即将展开的饕餮盛宴增色添彩。小心放到燃具上，点火预热。待汤汁开始冒泡时，火速将肉片和蔬菜轻轻推入锅中，静待片刻，肉片从红润转变为诱人的色泽，刚入口便能体会到滑嫩与绵密的双重刺激，无时无刻不在刺激着你的味蕾。再搭配上灵魂酱汁，各种鲜香滋味涌上心头。倘若不够吃，还可以加入谷香米饭，既能满足口腹之欲，还能给你带来饱腹感。那么小伙伴们，看似堆积如山的五花肉火锅觉得怎么样？